你手机热水里打窝了？啊？我给你发了一天消息，你看一眼云能把你刚拽跑是咋的？静音了，我没听着。静音了。白天开会你不静音，晚上睡觉不静音，钓鱼你给我静音了是吧？不是你咋找来的？啊？你学校的学生告诉我。怎么的？这对象处的。现在我想知道你的情况，还得通过一个孩子。我跟他爸是钓友。跟鱼过啊，好好钓。别的你别生气了，不对了还不行吗？哎，你看你，慢点啊。啊？还钓啊？啊？你咋想的呀？不是，那你啥意思啊？收杆走啊！寻思啥呢？不吃饭了？走不了，交钱了，人不给退。这还花钱呢？你白让你钓啊？多少钱呢？30。1个小时。啊？老板呢？老板搁那儿呢吗？他是老板啊？啊？哎呀，行啊，1v1陪护呗。他没啥事儿啊，就我自个儿钓啊，他搁这看热闹呢。你干啥呀？啊？你是老板啊？我是啊。怎么收费30。要不然陪走呗。对呀。马啥去？收回满啊？你干啥呀？你干啥？啊？我给完钱了。3天。你有病啊！你给那鸡干啥呀？不能退，钓不完不许走啊！3天给我包个半拉糖了，你要干啥呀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给我走了，杆儿我给你撅。不钓了还不行吗？对了，好好跟鱼过，我上水里啊！不钓了还不行吗？钓！你瞅啥呀？把钱给我转过来吧，真把自个当老板了？啥钱呢？啊？